我充满了好奇心来到了澳大利亚的阿德莱德。我是一个探索者，我来这里探索我的未来，为我未来的生活做下一些比较好的铺垫。我来这里是为了受到世界上最好的教育，因为我知道这就是我想要的。游学的活动，当地同学进行一种派对，深入到课堂中学习，跟当地住家能够在一起生活3到4周的时间，能够给同学在国内没办法体验到的一个形式，在这里澳大利亚这几周里边能够充分的让他们体验到。我是多么的幸运能够来到澳大利亚，然后成为游学团的一员。在这一个全新的环境中，我注意到我周围的小伙伴在他们身上有一些非常奇怪的变化。原来比较沉默安静的伙伴，然后就在这种环境之下一天天会变得非常的开朗，也非常的爱笑，然后大家的氛围都会变得很好，大家就像兄弟姐妹一样，像一个家庭一样。我的理想学校就是非常非常的大，这风景会比较漂亮，然后学校里面有不同的场所，我们可以做自己喜欢的事。这学校一定会有一个很好很大的一个美术的教室，想去的人可以在那边肆无忌惮的画画。我们参观的这两所学校都跟我想象中的学校比较的接近，因为这所学校非常的大，里面有很多的同学，有足球场，还有动物园，这是非常吸引我的地方。因为在中国学校有动物园，这是一个非常不可思议的事。在异国他乡呢，就是澳大利亚这样一个全新的环境中，然后我们每天都必须要尝试一些新的事物，然后体验一些全新的项目啊，然后我们也必须每一天都去努力的去和那些homestay 家庭相处。游学虽然时间不长，2到4个礼拜，用自己的这种方式去适应一种新的环境，除了这种语言方面，对学习这种追求方面，还有对将来他的个人这种发展，都是终身难忘的一个经历。就游学的话，会来别的国度，然后你就必须要去跟别人交流，所以我感觉留学是对我来说一个很好的体验，它可以让我变得更加的外向，也更加的活泼。对将来不管是继续出来深造，还是他将来以后自己出来工作创业，他有了这一段难忘的经历，对他将来的发展是非常有重大意义的。我是一个享受人生的人，我充满活力，我是乐观的现实主义者，我探索我的兴趣和我的外号，我在创新，我在改变，我是世界的学生，你呢？